也门胡塞武装发言人在7号表示，胡塞武装对在红海的2艘船只发起了军事行动。此外呢，胡塞武装表示，美英两国7号再次空袭首都萨那、红海港口城市荷台达等地，美英对此暂未作出回应。也门胡塞武装发言人叶海亚·萨雷亚表示，胡塞武装使用无人机和导弹对2艘前往以色列港口的船只发动了打击。叶海亚·萨雷亚表示，胡塞武装将继续展开相关军事行动，支持被压迫的巴勒斯坦人民。美国中央司令部7号在一份声明中说，在过去的24小时，胡塞武装从其控制区向红海发射了4枚反舰弹道导弹。美国联军和商船均未报告人员伤亡或财产损失。美国中央司令部还在胡塞武装控制区摧毁了4架无人机和2枚反舰弹道导弹。另据也门胡塞武装控制的马西拉电视台7号报道，美英两国战机当天对萨那、荷台达、塞利夫港等地的多个目标进行了空袭，美英两国暂未就此作出回应。去年10月，新一轮巴以冲突爆发后，也门胡塞武装使用无人机和导弹多次袭击红海水域目标。今年1月12号以来，美国和英国多次对胡塞武装目标发动空袭，造成多人死伤。一些国家谴责美英两国的行动，认为这是对也门主权的侵犯，会加剧地区紧张局势。